今天晚上6点多完，窗户外头一看，真是奇观呢、啊，刮着风，下起了不是鹅毛大雪。你在我这角落。这风向在不断的变化。你在我那角落。我们现在在屋里关了灯。哈，成线了。随着风的变化，雪花也不断的变换着姿势。哇，现在是雪线，一阵猛烈的，这叫什么风？斜风线。斜风，好家伙，上多少度啊？几乎横着了，这个风。哇哦 ，look at that。晨晨，晨晨跟我们一块儿看赏雪。晨晨，来赏雪哈！这雪可不是一般的雪，晨晨。你在这儿呢。爸爸就穿了三件衣服。爸爸美去了，今天。晨晨看见了，晨晨也看了。这下雪了，得写人儿，打雪仗。你才这么小就看见雪了呢，哈！但好多人一辈子都没见过，哦，这深深抱着沉沉，这是看不出来的，只有一个影影，还是照外面吧。哇，看看外面的景象，怎么来形容这天？这一阵大雪，瞧这雪花真是横着呀，啧啧啧。哇，上往上飘。哇，怎么会往上飘啊？太奇特。可以停下，然后再录一下。